今天给大家看一下我这个小小 studio，就是我平时拍视频的这个小房间的样子，真实的样子。大概就转一圈啊，特别乱吧。但是平时我的角度大概是这个样子大概是这个样子。然后用的是就是大光圈的镜头，所以看起来画面有点不一样。我现在今天用的是手机。今天想跟大家说什么？今天我想说，我终于不是250了。我今天。我讲的是我的 subscribers，就是订阅。那个，你看，大概半年前，突破了100嘛，做了一个很傻的那个视频，就是订阅100，现在是251。昨天、前天这两天，我一直想做一个视频，就说一下，我250了，但。想要做的时候，昨天想要做的时候，突然变成251，所以我就不用做250了。在这里还是要感谢大家，反正就陆陆续续有人订阅吧，虽然特别慢，我这个拍的视频也是质量也是很有限，然后另外的话更新的也特别的慢。那我看来要对自己要再狠一点了，就是我打算我必须得每周至少有一个更新，至少周更吧，一周更新一次。那我大概就是定一下，每周六之前一定要更新一期吧，至少以后希望能够一周更新两期，要不然这个太没有效率了。因为其实要逼一下自己的，我在想，谢谢大家哦，拜拜。